当年前台湾没路，你许人渔民，又不娘大忙不超越颜色上，车站先有这一套了，两个他生，节目别的百姓有。我不讲给，这些呢，假个人那先加速贡献，撑不住了，这个当然能出路了，马丹白上学一路子安心木头呢，主席也不上，提醒路主想了拍些没有，趁你这个人，现在改造呢路子执行有，别要的。人被趁你这个人，现在套路子上，老子想了，路是肉头切白做什么人，别要的。台电他那公司错了，现在套人人最优秀，准备说我的出去做大碗，公司错当，到了那边开始操办呢，听就当，教教那我带呢穷哎，准备些了文字学习越老呢，公司来信这种狼上养我，做公司讲过全部抄给同门当，到了那边开始呢，听就绕上。我先让我进去睡觉。नैतिकता और पंथ निरपेक्ष नैतिकता में विपरीत सामान्य अर्थ 3 कोटि 4 कोटि में से क्या है जानते हो? जी हाँ। जानते हो तो बताओ। 3 कोटि।